是谁还没有看过雨琦弟弟的多巴胺回归造型？我好像发现了女团爱豆们哪怕天天熬夜，但上镜皮肤呢还像妈生感一样好的秘密。跟着学1周，你的素颜也能完胜化妆。1懒人拍8窝，8窝就是我们的2个肘窝、腋窝、股窝和后膝盖，然后每天早上起床用空掌心去拍这8个地方，力度呢也是由轻到重的拍，每个地方拍36下，每天就5分钟。我每次拍完都感觉整个人很精神、很通畅，浑身呢都热热的，而且睡得好香呀，皮肤也越来越红润，连头发都变亮了。2燕窝随身带，外排之后呢还是得内养。像我之前总推荐你们吃燕窝，吃燕窝呢主要吃的就它里面那个燕窝酸，但罐装的燕窝有的要炖煮，有的保质期也很短，所以我就直接吃这种燕窝酸咀嚼片，它是一粒粒单独小包装，像月亮糖一样。我上个月跑了5个城市出差，就带了这一盒，就它每一粒都添加了100毫克的燕窝酸。这个燕窝酸是上市企业重金研发的养美成分，这个成分纯度它可以达到99.8%。就每天吃2粒呢，就相当于吃了半盏燕窝。要是以前肯定皮肤状态巨差，赶着换季呢还要烂脸。但我现在呢就每天吃2片，而且它里面也没有蔗糖，不用担心会长胖。就和我一起去的同事全被我种草了。3每周肌断食，因为女团们她天天都要化妆，脸上负担很重，所以呢就每周末做1次肌断食，清水洗脸，生理盐水湿敷，不擦任何东西睡觉。第2天起来，干皮的脸会很软很透，油皮的脸也不怎么油了。皮肤吃多了也得让它饿几顿，素颜好皮肤就这么来了。